因为我们嘉诚这个脸盲的问题怎么办呢？有没有困惑呀？记住我啊，秦老师，我跟你说句实话，我这一点不伤自尊心啊。如果不来追光吧哥哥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对上号吴嘉诚这个名字线，我但跟人我是对不上的。你看肤色。好了，来咱们看看吴嘉诚90后的分数，来我们看一下，24。啊 ？What？ 小五？我这么招人不喜欢吗？脸盲体质没办法。脸盲体质没办法。